你来吧。
你吃饭吆喝过去了，还没呀？你一条虫，你每天上厕所，你想还是我养的？不讲，那就不讲了。哎，他就愿意让你好愿意。你这是犟的，你妈不跟我过。我们得跟俩大宝贝儿一样。这抬价太好了，宝宝，这抬价太好了，过年了。 我都12:30了，还没吃呢。12:30了，吃完饭了，冲凉了。你睡，你去干嘛了？看什么？明天。没什么多的。不高啊，高的我一个小时就能走。你什么时候早上？你什么时候高？对。高啊！ 你他妈！啊！Hello，那个，Hello，在家吧，我现在去学校，他们接下班了。